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时间飞船24玩具评测的最后一期了，主角就是豪华兜虫。这续篇逆袭3恶人的主角机，也是这系列的最后一款产品了。虽然名字有个豪华，但整体感觉更像是机甲兜虫的精简版，有点像战队剧场版机器人位置的玩具。包装。豪华兜虫载具模式，原型是南洋大兜虫，拥有3本角，确实比原版豪华。这款虫腿有优化，比原色结实。不过翅膀合不拢，被两边的零件往2方向拉扯，内部的联动齿轮也全被省略了。生肖展示。飞行模式，变形。完成全能模式。第2期登场的时间飞船机组3号机，整体性能都在机甲兜虫之上，拥有3种战斗模式。第1形态就是性能均衡的全能模式，和机甲兜虫比较，胸甲的电镀件也被取消了，可动也和机甲兜虫完全一样的。生肖展示。光效也仅有绿色一种，原版是红蓝紫3色变化的。接着是必杀，3角升龙拳，接着是角色扮演合体，头盔是双重的设计。竟然是通用生效，无法识别武装。再按也是只有通用攻击生效。比较迷惑还是本体识别砍了就算了，明明可以学锹形甲坦那样激活武装自带的，然而并没有这样设计。模式切换，完成火焰模式，全身充满火焰能量的形态。面罩是防火面具的造型，生肖展示。必杀暴轰火焰。第3形态切换。完成水中模式，水战专用的第3形态。头盔也是潜水员的形象，生肖展示。必杀豪华水流。3台飞船机组合照，和暴风飞龙也有联动，合体。
完成乘骑模式。豪华兜虫和暴风飞龙的特别合体阵型，剧中是有缰绳链接的，玩具没做出来，所以效果一般般。总结玩具单体把玩还行，但比起原版砍了不少联动要素，根本就配不上豪华这称号。到这里，时间飞船24玩具评测就到此为止了，我们下一个系列再见吧。完了，谢谢观看。